我说了这件事情你得听我的。你跑到苏珊那儿哪得意什么呀？我就是出口恶气，这个贱女人把我害惨了。在事情没有下定论之前不能打草惊蛇，明白吗？这回重据确凿，我不信这个贱货还能翻盘。苏经理，我做错了什么吗？你应该很明白啊。我真的不明白，我负责的这些客户业绩提升都很快，为什么不让我负责？思思呀，你最近很努力，你的表现很不错，我觉得这么做能发挥你的优势，新的供应商对你来说更合适。可是没有可是，就这么定了，你出去吧。恭喜你啊，朵朵。恭喜什么呀？我也没捡到钱。跟钱差不多，我手上那批能出业绩的供应商马上就会转到你手里了。嗯，为什么呀？我真没想到你是这种人。莫名其妙，我怎么了？江经理，你到底有没有份儿？苏珊娜这次太过分了。我问你到底有没有份儿？对，白康求我帮过他忙，我告诉他我没有这个权限，我让他自己查，这些资料是他自己查到的。我要是白康，我也会这么做。我知道你的目的。不过有些时候要知道适可而止。我是在维护公司利益。给我听清楚了，在我的任期内，我不希望看到任何的丑闻。你就知道替你自己想。苏经理，请做出解释。我知道你们认定是我把白康的报价单给了浩然，因为你们知道这个邮箱是我的私人邮箱，但你们不知道的是，这个邮箱并不是我一个人在用，夏朵朵一直在帮我管理这个邮箱。夏朵朵？虽然我知道他跟浩然的销售总监王守先之前是上下级关系，他们私交很好，但我真的没有想到他会这么做。你是说夏朵朵也在用这个邮箱？你有什么证据吗？其实可以根据这个邮箱的收件人就可以查到发件人是不是夏朵朵。苏经理啊，要是有什么误会，非常对不起啊，我这个部门也不好做，希望你能够理解。我们还会接着调查，希望你配合我们。我听说古奇店的店长郑默，他一直在追求夏朵朵，而且他跟王守先的关系也都很好。浩然的产品在古奇店的销量是最好的，郑默跟王守先的关系又这么密切，我说这些只是希望这件事能快点查出真相。我已经跟邮件联系的供应商核实过，夏朵朵的确用的是这个邮箱。你是说夏朵朵的可能性更大？从夏朵朵和王守先的关系，王守先是浩然的销售总监，王守先和郑默的关系，郑默和夏朵朵的关系，夏朵朵的嫌疑最大。知道了，
先出去吧。那接下来呢？等我通知。好的。 他这是狗急跳墙，临死之前再反咬一口。那我该怎么办？这段时间你就当放假看戏好了。苏珊娜一走，你的机会就来了。万一他要找个理由把我开除了呢？放心，这不还有我吗？难道他知道我跟你联手？这个不可能，应该是白康沉不住气。 打草惊蛇了，苏珊娜的办公室只有你进过，所以怀疑到你也不奇怪。这次他要是不走，我就死定了。他这次罪过这么大，以后在卖场圈算是混不下去了。哟，这包不错，买的 A 货。啊，不是 A 货，是真的。是吗？男人送的吧？ 就你这点工资，得攒多久啊？王守先送的，想想也挺对不起他。我拿到资料，直接断送了浩然的买卖，相当于是害了他。他要是遵纪守法，也怪不得你。可是他跑到浩然，说要成为富一代，说是为了我。他就是说说而已，你还真信？ 男人永远是手段，不是目的。哎，明天你就把这个包交出去，就说是王守先贿赂你的。啊？啊什么呀？嗯。 苏经理，你怎么不吃啊？我看你吃的特别香嘛。你要是请客嘛，当然好吃啦。多多，不是每个人都像你一样简单。有的时候，人是不得已的。啊？我也没觉得有那么复杂。哎，你来这么久，从来都没听你说过你父母的。你爸怎么样？我爸。 你爸挺好的，那你妈呢？我妈妈妈。哎，不说了，反正我现在有这么好的工作，又有你这么好的上司，我挺开心的。其实我没有你想的那么好的，要是我做了什么对不住你的事，也不指望你会原谅我，因为在职场上，没有永远的朋友。 只有永远的敌人。苏经理，你今天怎么了？怪怪的。喂，老大，什么事儿？应该可以吧？好。郑默。不是。郑默挺好的，你为什么不答应他？这郑默怎么那么怂，人都知道。 你听谁说的？喂，莫菲，莫菲，你没事吧？啊？莫菲没事。哎呀，你匆匆忙忙把我叫过来，我还以为莫菲出什么事儿了呢。我正等苏姐吃饭呢。苏珊娜。嗯。怎么啦？豆豆。 朵朵，我希望你在我面前是坦诚的。嗯，你有没有做违反公司规定的事？有啊，打零工，挣华东区区长的钱。我没跟你开玩笑，朵朵。 这个世界远比你想象的复杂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今天你们怎么都这么奇怪呀？
就是苏姐也说了一堆莫名其妙的话。那你告诉我，你到底有没有做违反公司规定的事？比如说，泄露了供货商的报价单？没有，这个绝对没有。我希望，我一直能够相信你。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你是不是跟古奇店的店长郑默谈恋爱了？没有的事儿。哎呀，这事儿怎么都传到你这儿来了呀？这个郑默，老大，他只是在追我，我没有答应他，我现在只是想好好工作。你们俩站一块儿，到底合适的？老大，你就不要再笑话我了。你是听到什么了吗？是的。我没想到你能这么快，你的效率真不错。苏经理，朵朵经常跟我说，她说她是运气好，才能遇上你这么好的上司。我也是没有办法的。我知道你有你的苦衷，难道你一点没察觉吗？你为什么对朵朵这么好？你为什么会这么问？你是在讽刺我吗？哦，我不敢，我只是非常好奇，这些年你是怎么过的？你以为我这么做，我的心里会好受吗？我首先得保住我自己，否则我的职场生涯就完了。你在说什么呢？你不是在跟我说 PMS 的事吗？我找你是私事儿，跟公事无关。私事？是的，苏淡云。这是食品采购部的采购田思思送来的受贿品，他说这是浩然的销售总监王守先送给他的。又是浩然？是啊，浩然的问题是不小。浩然产品最早在古奇店上架，古奇店也是浩然销售最高的店。你去查一查王守先和古奇店店长郑默之间的关系。我也正准备这么做。不用申请了，直接调查，动静不要弄得太大，悄悄进行。我会注意。另外夏朵朵的事情你看。你就按照程序走吧，但注意不能惊动别人。我明白。
进来。苏经理，我要请假。请什么假？你怎么啦？我脸上有什么东西吗？怎么这么看着我？没有。请什么假？我爸住院了，我得去看看，不知道要耽误多久。你爸怎么了？严不严重？不知道啊，说扭伤了。哎，我这个爸一点都不会照顾自己。那你快点去吧。嗯，谢谢苏经理。哎，你的钱够不够？不够，我这里有啊。有信用卡呢。苏经理，你真好。你以后不要喊我苏经理了。那我叫你什么呀？没事，你快点去吧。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你打给我。嗯。你爸爸住在哪家医院？您不会是要来探望吧？没事儿，就是扭伤，年纪大了。你告诉我是什么路。好。记住了。好。为瓶子把自己摔成这样，这就是给你的教训。哎呀，二爷子，你对别人可不能这样讲啊！啊，我捡塑料瓶子，那是为了减少环境污染，是为环保做贡献。得了吧，你为了两毛钱损失了两千块，这事儿就是要教育你，以后就算闲的没事儿，不要乱捡瓶子，知道吗？你要是控制不住啊，就在心里默默的记住，多捡一个瓶子就多损失两千块，多捡一个瓶子就多损失两千块，知道吧？拿这个。什么？再换一瓶绿茶喝。你跑上跑下的热了啊？拿着它到小卖部那儿，兑换一瓶绿茶。喝完了别忘了那个留下瓶子啊。真的是你啊！你不会是真的来看我爸的吧？怎么会？我有点不舒服，所以要看医生。来这还能跟你说说话。你哪不舒服啊？严重吗？我胃痛，是老毛病了。哎，你以后叫我苏珊娜吧。好，您啊，平时工作太拼命了，以后记得一日三餐准时吃。我去看医生了。你忙你的吧。好，记得好好照顾你爸。苏经理，苏经理。大家不都这么叫他吗？你刚才在外边跟谁说话呢？我领导。是不是过来看我的呀？怎么连点水果都不带啊？谁来看你啊？你要吃水果，我给你买。喝水。烫啊。事儿。老爷子真折腾，累死本姑娘。你爸没事吧？没事儿，扭腰了，不严重。没事就好。苏总让你去一趟他办公室。哦。
苏经理，苏珊娜，你胃病好点吗？啊，医生开了点药，没事了。你爸要住几天医院啊？先住三天吧，看恢复情况再定。嗯。多多，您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啊？今天房总部的人可能会来找你，不过你不要慌，他们问你什么你就回答什么，不要多说话。房总部找我干嘛呀？我跟你说，职场上有很多事情是被迫的，记得凡事多个心眼。你不要怕，有我呢。夏豆豆，坐。夏豆豆，有人举报你泄露供应商的报价单给竞争对手，方存部已经正式立案，希望你配合调查。我没有。朵朵，你不要紧张，没有做过的事情一定会查清楚的。这些材料你看看，白康公司的报价单为什么每次都在第二天就到了浩然那边？浩然第二天会提供一个每一项都比白康那边低一点的报价单过来。我没有，我没有把白康的报价单提供给王守先。你跟王守先的关系很好，是不是？是，他是我之前的店长。古奇店的店长郑默在追求你，对不对？他之前是追求过我。据我们了解，他现在还在追求你。这跟这事儿有什么关系吗？郑默和王守先的关系很深。浩然的产品最开始就是在古奇店上架，现在浩然销售最好的店也是古奇店，你不觉得这有些奇怪？我不明白。那我就直说了，你郑默、王守先勾结在一起，形成一个利益集团，打击竞争对手，对不对？你们想象力好丰富哦。这是王守先行贿给田思思的证据，希望你坦白从宽，把你跟王守先之间达成的协议讲出来，公司会酌情考虑。王守先一直追求思思，他送给思思的礼物怎么能算是行贿呢？据我们了解，王守先以前追求过思思，后来思思有了男朋友，王守先就放弃了。不管他放没放弃追求吧，啊。这个价格不菲的包都是证据。好，证据。那你们有什么证据证明是我把白康的报价单提供给浩然的？刚才的材料你都看过了，我们也都核实过了，这个邮箱只有你和苏经理两个人在使用，白康公司的报价单正是通过这个邮箱发给浩然的王守先的。我只是把密码给了朵朵，但是现在黑客技术这么发达，也不能避免有人从中作梗，故意栽赃陷害。苏经理啊，我知道你平时对朵朵很关心啊，惜才心切，我能够理解。可是夏朵朵具备各种动机。夏朵朵，这件事情呢，我们暂时还处在保密状态，我只能给你一天的考虑。要是你顽固不化，公司将向司法机关举报，希望你好自为之。最好找警察来，查个水落石出。夏朵朵，你别忘了，所有跟浩然的合约都是你签的。哇，
你这房子真好，得多少钱啊？这是我第一次带公司的同事回我家。其实你不用替我担心，没做亏心事儿，不怕鬼敲门。我没有做损害公司利益的事儿，我才不怕呢。对了，谢谢你今天替我说话，至少您是信任我的。坐吧。谢谢。如果有一天你发现自己一直被人利用，你会怎么想？被人利用，证明我还有被利用的价值。一个人最可悲的是没有任何价值，不被人需要。你真像你爸爸。我爸？我爸怎么了？没怎么。我爸对于别人来说可能没有任何价值，但他是我爸，他需要我，他就是最有价值的。我去下洗手间。刘总，王总，哎呀，我离开这个公司以后也没有时间来看你。我想没人愿意来这个办公室见我吧？哎，哪里，我这不是来了吗？什么事儿啊？嗨，刘总，你有什么事儿就直接说，我一定能办到。我已经不是过去的我了，这你也知道。王总，说说这个包是怎么回事？思思的，不是，这是我送给思思的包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供货商行贿采购，你说有什么问题？刘总，您误会了啊，这完全是兄弟的私事儿。我呢，一直都喜欢贵公司的思思，这 PMS 公司上上下下很多人都知道。不信您可以去问，这个包啊是以前我就答应思思的。以前呢，我只是个小店长，他也看不上我。不过我跟思思说了，等我什么时候成了富一代，我再开始追他。这个包，你这么快就成了富一代了？说说吧，你是怎么跟古奇店的店长郑墨勾结，从 PMS？挣取了多少不正当的钱？不正当的钱？郑墨？不是，这跟郑墨有什么关系啊？王总，你没有想到吧？我们防损部可不亚于一般的派出所。我希望你一项一项的交代清楚，免得把事情闹大了，对大家都没有好处。不是，我交代什么呀？我这此话从何说起啊？这是。就从这个包说起，这是田思思主动上交的，她说是你行贿的。行贿？是不是胃又不舒服了？嗯，不是。你今天让我来你家，是不是有什么事儿要跟我说呀？我掉进了一个陷阱里，你知道吗？陷阱？你是指防损部的事儿吧？我相信真相很快会水落石出的。苏经理，你不用担心我，陷害我的那个人一定会被抓出来的。我跟你说过，不要叫我苏经理。哦。朵朵，你真的太单纯了。
你有没有想过挖陷阱的人就是我？别逗了，怎么可能是您呢？您对我这么好，又教会我这么多东西，您怎么会害我呢？那又怎么样？如果我真的遇到了危险，没有其他选择的时候，我就只能牺牲你啊。您会有什么危险啊？再说了，我全心为您做事儿，没有偷懒，也没有私心，您为什么要陷害我？咱能别开这玩笑了吗？我是不会相信你会害我的。我说吧，就知道你在跟我开玩笑。我真的没有跟你开玩笑，我说的是真的。好吧，那请您告诉我，这陷阱的坑您是怎么给我挖的呀？你记不记得我让你帮我管理我的私人邮箱？记得。那个邮箱把白康的报价单传给了浩然，如果不是你，也不是什么黑客，那会是谁啊？不可能是您啊。就是我。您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跟江若水面和心不和，你知道的吧？我听思思说过，思思一直在找我的问题，想要抓住我的把柄，而防损部得到的资料都是江若水指使白康干的。所以如果这件事情要是被业界知道，我的职业生涯也因此就完了。江若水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他要当采购总监，我就是他最有力的竞争对手。可是你为什么把白康的报价单给浩然呢？你跟王守先又不熟。因为我就是浩然的老板。进来，思思啊，进来坐。你疯了？我告诉过你，我们只能私下见面。江经理，上午防损部已经找朵朵和苏珊娜谈过了，这位苏珊娜肯定是躲不过，我们也不用再躲躲闪闪了。在事情还没有落实之前，我们最好不要掉以轻心。现在是敏感时期，你最好不要单独来找我，有事打电话。我想知道朵朵会不会受影响。你还真拿他当朋友？浩然是他负责的，他肯定脱不了干系。好吧。思思，告诉你们苏经理，以后别这么客气了。浩然就是我开的，知道要来华东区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开始筹备了。所以王守先从来不说老板是谁的原因，也就是这个。我不知道江若水是否猜到了这点，他可能只是以为我拿了王守先的回扣而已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为什么不呢？浩然的产品价格的确比行情价便宜，我赚钱利润，公司的盈利增加，我这么做就能两全其美。你这样是违反职业道德的。朵朵，你太单纯了，你实在不适合在勾心斗角的职场工作。苏经理，你还没说完呢，你是怎么给我挖的坑？其实我发现了我电脑的异常，我就知道我可能被人抓住了把柄，所以我就故意将邮箱的密码交给你，因为你是我最好的替罪人。你接着说。
我最开始让你全权负责浩然，主要还是喜欢你。我真的希望把你培养成我的心腹，同时也是为万一出事我就可以推脱。所以浩然的所有文件我都让你来签名，这是有目的的。这就是职场吗？充满了欺骗和阴谋，看上去平易近人，为了利益可以牺牲一切。这么贪婪，为什么是你？为什么是我？是为偶像的你？我跟浩然的关系，江若水他把我逼到这个份上，我没有办法，我只能牺牲你了。为什么要告诉我？我愿意你不要告诉我。一方面我想让你知道，在职场上人不一定是因为做错事而付出代价，有很多时候只是因为跟错了人。多多，你离开 PMS 吧，然后到浩然来帮我，我保证你可以得到一个更高的职位，还可以保证你能赚到更多的钱，一定不会让你吃亏的。你来浩然，我会保护你的，你可以做你喜欢的工作，你所付出的一定会有回报。苏经理，谢谢您的邀请，但我不会去浩然的。我在 PMS 遇到的问题，我会自己去面对。朵朵，如果我离开 PMS， 你留在那里，江若水一定不会让你好过的。我不会和这样的阴谋妥协，也不会向你妥协。如果你让我撒谎，我会选择闭嘴。你知不知道我是什么？我这都是为你好啊。对不起，我没办法接受这样的方式。郑店长吗？我想我们需要聊聊。思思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为了等你啊。有什么事儿吗？你们防粉部找我了。比利，有些事我必须遵守公司的规章制度。是不是那个包不够好啊？我知道你一直都喜欢亮色的，下次我给你买镶钻的那个，好不好？上次咱们不是说好了吗？你找机会告诉朵朵的呀。此一时彼一时，这事你没有跟别人说过吧？还没有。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总之你答应我，不要告诉朵朵，我就是她亲生妈妈这件事。为什么？现在我几句话跟你解释不清楚，朵朵现在遇到了很大的麻烦，我不希望母女相认，会让我们变成仇人。怎么会变成仇人呢？朵朵一直在我面前夸你呢。小郑啊，我知道你喜欢朵朵，要是她不高兴了，麻烦你这段时间好好照顾她。我会的。那您就真不打算跟朵朵相认了？她可是想了你20年了。
是我对不起朵朵，还有她爸爸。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我亏欠她的太多，如果这个时候我跟她相认，她根本不会接受的。更何况……更何况什么？哎呀，你这忙来忙去的，我都头晕了都。吃药了没有啊？吃了，那都是钱，我能不吃吗？哎呀，已经亏了2000多了，要是再亏这3块钱啊，那就更不值了。哎，好好拿着。豆豆，遇见什么事了？啊？我这腰真没事，你不用担心，啊？没事儿。我保证朵朵，以后我听你的，绝不再捡那个塑料瓶子了。刻骨铭心过，也值得了，也该。